接下来呢，我们带给大家的对局呢，是由英国的陈法佐对阵美国东部的王化勤。嗯，这两个选手呢，应该说都是在海外棋手当中呢较为有实力的。对，是也是成绩比较突出靠前的这么两位选手。嗯，特别是王化勤呢，在本届比赛当中呢，他获得了第三名的这个好成绩。嗯，也应该说，创造了一个比较高的这个，应该是他个人的最好成绩了，因为他也是原来的上海人，这个后来在美国留这个求学就移民到了美国，那据说也是原来的这个特级大师林鸿敏的这个同门，这个一起学棋的这个同学，师兄弟，对对，所以可见当时上海的这个水平也非常高，所以后面他那个一个进了专业队，一个留学海外，嗯，不过现在又可以相聚在象棋的大家庭里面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对局啊，这棋下的还是挺有趣味的，是下的，包括我们就是出国留学的这些留学生呢，嗯，也是传播象棋文化的一个非常主力的啊这么一个阵容。那么黑方呢，王化勤呢迎战陈法佐呢，采用的是仿马。嗯，刚才我们也是给大家介绍了一句仿马，就这个仿马可能由于最近啊国内的高手走的少，对，所以海外的棋手也不是很关注，那所以说有的时候对这一个对布局不是很娴熟呢，走这么一个仿马，有时候红的还真不知道怎么走好。嗯啊，刚才这盘棋呢，那个飞华业组的伊万先生呢，这个布局很快就反先占优啊，这盘棋也是。那么对阵呢，仿马呢，红方采用的编马是缓攻型啊，编马呢就是比较注重于这个啊，两马都有根儿，嗯，但是它动作呢没有那么猛烈。那么黑方拱棋卒，接下来红方走五六炮。那红方呢，看起来这个布局的阵势呢是想求稳，那么黑方也并没有，这个国内流行的走法呢是马七进六，以车平八，车平八，他在炮二平一啊，这也可以，或者这个棋呢，黑方就是先车平二，啊，你要是出车呢，可以考虑炮二平四封什么的，嗯，那黑方呢，他走得比较稳，一出车，他炮二平一开开，嗯，八进四，对，不起。这个棋呢，红方呢，既然你左车长起来了，车和车最大的用处就是对兵哈。对啊，现在你就顺便就把这个棋卒碰掉嘛，也要把自己的马头走红嘛，对，这是常识性的走法。嗯，而且这个车也不一定非要在八路线上站着，因为黑方车除了车平二还有车平四，所以你走第二走这张棋了，就要发挥这张棋作用。对，那么这个陈法佐先生呢，这张棋怎么来的？啊，一路斩击，因为这个兵也确实红方好。红方的好像嘛，你只能只有金二吧？跳，红方跳一捉。那黑方只能车一平四。嗯，你捉我补。对车，但红方这个车啊，可以不对掉，对掉这棋用没有意思。对掉黑方不错。红方可以车三进二让开。让开这个马有点难受。对，那黑方还要车四平一。对。下步有马六进五，红方可以再兵五进，不让你马六进五，这个棋还是红方先手。因为以后这个车。三平四桌，马三进二，还有炮五平四，当然黑方只能走炮平四，然后将来再炮一圈二保住。但是红方呢，肯定还是先手。对对，这个棋应该毋庸置疑的。啊，所以说作为红方来讲呢，你既然选择了这个巡河车，那么还有一路变化呢，就是说黑方如果去走进二，啊，嗯，红方呢可以考虑走一个车三进二把它压住。嗯，还有一个车二进六也行。对，因为他跳你也抓他，他也没有好位置。他如果退，你拿这个车呢捉他一下，啊，这也可以，将来再把试试补点。他这个车马炮呢，尽管对红方也有一定的牵制，但是呢，这个车呢半天呢，总体来说对，也出不来。对，整个局面的子力比较，感觉还是红方好啊。但是他这个棋现在没有及时碰兵，有点延误战机。他下了一个兵九，兵九进一呢，就走得过于缓慢了，嗯，被黑方呢先车一平四一捉。然后黑方车九进二，先把这个矛盾堵住，嗯，红方这个时候再去对兵，对啊，黑方不太一样了，再吃掉，然后再吃，这样黑方呢马七进六了，红方也是按照我们刚才那个思路，前面蓄力的方针哈，九二进，但是由于黑方这个车九进二已经跟你的兵已经转换了，对，这个就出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再对车的时候，你这个车三进二走不到了，你再走他可以对这个车。嗯，你这个车再让他这个马就蹬进来，那不行，这个把好位置都让给人家。那你如果对呢，那黑方可以接受，那至少黑方呢也是反先。对，
那等于红方这几个车来回摆走。如果这样，您黑方车子平就把你吊住了。不，他蹬出来也可以，没问题。十五就再进嘛。两打。对。哎，那蹬出来不行，黑方犯规。黑方要变。对，黑方如果这么走呢，是两桌必须要变。主要黑方有车子平七嘛，就不用打。红方要退车，黑方也可以把四进六。对。那我们看到啊，红方必须要对。对掉以后呢，就变成了残局啊。那残局黑方的鞭炮还先瞄着你的兵，肯定黑方反先了。黑方非常有利啊。对。作为红方来讲，布局一无所得啊。对。所以说，作为红方呢，这个棋呢就走到失策了啊。实战当中呢，也走到了这里。当黑方一对车的时候呢，红方也看到了，这个车再跑也没有意思。嗯。那这个棋他就只能走车二平六，先对掉了对这个再说。对。然后。再想办法，然后再去争取把这棋局走稳。嗯，那红方这个时候呢，他觉得有点不肯，他不肯让这个。对，因为他觉得你这个位置呢，马雷蒂斯登进来也是个好位置，所以他也不肯。那你下个位置也不对了，对啊、这个阵型呢，走偏了，就无限当中走透支。他这个棋，人家黑方就加以利用。既然你不愿意，我还是逼着你就范。先手。对他排进这个局还是不好逃。那你要逃，刚才还不如逃了。那红方觉得在逃更快，不要背对象，所以说把这个棋有的时候就一错再错哈，一点不甘心，就那样导致了后面的这些。那黑方已经赚了一个便宜了，对呀、啊，接受、这个、都吃了一个将马的跳进来，黑方无形当中通过交换逼红方起了高象，而且多吃了一个边兵。应该说红方呢，布局阶段呢还是走亏了。对。但是呢，还有中局的战斗，现在的棋局呢还没有那么明确。不明朗，对，马九进七登。黑方抛一退一，退一抛一退一以后的好处是随时有装三卒。嗯，这是先手。嗯，那红方呢？这步棋走的对，他必须得要赶这个马。G 二平六，黑方马四六往里切入，红方再 G 六平四，这个也是对的。他、的意思呢，就是说你这如果叫将，我就把你捉死。那这个马对要被捉死。那黑方如果马的退七呢，他就觉得是个后手。嗯，那黑方走马的退五，这个也正常。打车先手，打车先手，红方走其他地儿丢象，他只能退一步保象。保象嘛，以后还有这种扶着这种冲哈、啊，找机会。就是我将来把你打掉也可以哈、啊，让你阵型。那么看黑方怎么运这个马，这马看来位置有一点奇怪。对，黑方呢看到这个马不好了，黑方在积极啊，来运马。这个时候红方呢犯了一个关键的错误啊，就这个地方啊，到了中局这个短兵相接的地方了、啊。红方呢这步棋呢从意境上来看呢它就是急于求成了，或者说的被黑方利用了。嗯，那从意境上来讲就是说红方啊要贵在控制啊，你要学会这个控制啊，这个棋呢你就能够提高很多的意境。为什么这个退一步车控制是好的，要拿捏这种度、啊、因为你看黑方这个马本身不是好位置，对，它没有点，反正这个马它只有这两个点好，这两个点根本就上不来。而且这两个位置呢，就是说你看起来都是踩象的先手，我一旦向 B 让开，这个马都有被拱死的危险。所以我说，这个中国文化真是这个博大精深，它这很多词语啊根深蒂固了。没错。啊，你有时候啊欲速则不达，或者说穷寇莫追，因为这个马呀它并没有败退。而是它是运转，它是一个迂回的调整、啊、所以红方退一步是好，把它这马九进八这个角封住。其实你不觉得就这个就有那种退一步海阔天空的感觉，就是我退了之后它主要是控制，这个倒不是忍让，忍让的同时最主要是为了控制马进去。没错，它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真的是这个马永远都没有脚了，你不知道它从哪出来。你说这个棋局呢，尽管黑方也比较满意，但是这个棋局红方还不坏啊，还不至于很凶险，但这车子这样一捉，看起来是个先手。他一捉，把人家给捉急了。哎，所以说这个我们那个老棋手，有时候在我们小时候学习的时候跟我们说，嗯、说你走的这个招啊，要走啊，后中先，看起来是后手，实际上将来能发力。对，有的棋是这样。这个是先中后，看似是个先手捉，后面是个后手。人家一蹬啊，这就是后手。你还得紧个忙活。对。你这个象要回，黑方这个马就运到马九进八就跳到这个悬槽的位置了，就已经。你回来再捉呢？他可能退回去了，再蹬或者他巨马也可以，巨马把你们巨也很厉害。下步有将底线将，通失势，
对啊，这个战术就来了。那棋以后我可以点二路炮，你也不好赢，这种棋都不好下。这个棋呢，作为黑方来讲，这个马运到这儿就太满意了。这个马绕了一圈啊。你看啊，这个棋局也是，如果真的下到这儿的话，就是全盘红方什么都没有有效的这个子，但黑马已经调到了进攻的位置。所以红方呢，应该说也是具有相当的实力。他看到这个回象啊，要明显吃亏了，所以他没有。他索性孤注一掷，他把这象弃了。当然呢。黑方呢，这打击也是比较，也是行家里手。一蹬，红方就是平衡，只能让啊，因为他走这他觉得亏。他蹬了对的，一吃再蹬出来，人家等于无形又都赚了一个象。但从理智一点，可能还是应该回来啊。他平呢又人家利用，蹬完了以后人又蹬你，又是先手，红方。去三平二，他去三平二了，对。现在好，这个点呢是假控，对，人家具有平棋。因为这个他想换，随时换了都可以入。但红方象也不能飞，象飞底线漏风，他只好回中马来保护。啊，这个陈法佐呢，尽管这个细微的地方呢处理的不够好，但是他从这个整体上来看呢，这个棋手呢也具有相当的水平啊，可能跟我们那个。通常意义的可能现世级的水平可能要接近啊。马九进七蹬，马九进七蹬，九二平一。那红方顺势把边兵呢吃掉。对，这马七退又转到这边来，然后蹬你的七兵从这边的渗透进。黑方这个走得很灵活，非常灵活啊。这个马运来运去啊，上下翻飞啊，处处让红方难受。无奈，可是这张棋也没什么用啊。这个棋呢，就说他已经不知道走什么好了。就是人家想蹬还是随时都可以蹬你。那么黑方呢，实际走得更好一点，直接蹬应该直接蹬可能更好。直接蹬呢，比实验的优势可能还要再大。当然呢，黑方现在已经是优势很大了。他可能不愿意给他中炮留下来，保持那一点点的。其实先蹬的他中炮也没有机会。吃了他再蹬。再蹬。啊。这俩黑方呢，主要是位置好，还有多想啊。红方这个。子力的位置比较差，对，这个关键是小象这个马又不能离开啊，对，因为你现在不逃炮蹬一将拐吃马，对，回边上可能要稍好一点，他跑了平七，结果又让黑方一个绿，又蹬一下，关键蹬了之后还打象，我觉得他在河口这一带翻了没有十来步棋，是啊，应该说这次。王海琴呢，能够超越了众多的来自港台澳这些国际棋大师，取得这么好的成绩呢，也确实下得非常出色。对，这个王海琴呢，他原来呢也经常在网上活跃，这个在网上在十年以前呢，我觉得他是酷爱象棋，我们就在网上就是有过这些交流。但他棋确实比原来呢也是明显进步了很多啊。一蹬抛金八，抛金三又哑了。这个真的一下子棋局就打碎了。这个、毛海琴呢？这个美国棋友还有这个海外棋友都不管叫阿毛，说他这个跟那个智力运动会啊，跟蒋川他们太棋呢，还打成了这个平手。对，没错，应该说还是棋很有实力的。对，具有相当的这个实力。他马三进炮一打，这打着象呢？对，打着马，打着马。这个将呢，就是黑方看到这个棋优势太大了，他没有仔细去想。实际上，黑方还有更好的走法，就回马蹬一下。这个炮也没有好位置，也只能回底。这个时候呢，就是不再沉底炮了。他可能就以后沉将有挂角马的棋。直接将，回弱势。他不将，现在将他上将，黑方可以先打这个士。先打。这样直接把红方的士将就拆碎了。就拆散了。对，因为你老将也不能上来丢炮。我们这个马能不能蹬呢？蹬就将连上，贴将就行了。一将一上来提一将，就提一将，就是黑方这个阻杀的手段很多，对，非常多的手段。这么走呢，可能赢得更快。当然，黑方那个毛小琴走的呢，本身呢，他本身下法也不错，对他这种下法也还可以。他这样，他先底线沉了一将，一将他也都是先手，对。然后马进三一蹬，这么一蹬。蹬着炮呢，只能够平。当然，马五退七呢，也是后手。他马三退四，又蹬回马蹬。九五平六，他等于从这边伸进来了。马四进六。马四进六，他绕了一圈呢，这个马也是跳到比较好的位置。对。这个棋的总来说呢，就是红方少两个象呢，疏于防守。
防不胜防了，应该说这个棋，而且人家底炮也坠了，攻势已经第一加木了，这已经守不住了啊！就看黑方怎么表演了。对，居六平四。那黑方这盘棋呢，走得很有趣呢，就这个马用的确实很活，他左绕一下，右绕一下，反正把红方绕得糊涂了。最后趁着红方这个，应付，求应付哈，现在马五推七的这个兵五进冲。这个时候他次序走得很好，他先将你官里建车，对，你建车呢，等于丢马嘛，电车，你只能回去，然后他又马五推三，对，准备挂走，他再回来守，你看。这个时候黑方终于最后几步棋了哈，打到这个底势。对对对，你如果吃了跳鱼将上来，跳鱼将上来，哎，就上来也吃光了，对，也吃光了，马一蹬把这马也吃死，对，全部都吃光了。一打士，这个棋应该说是步入尾声了。他车四平七捉，那么最后两步棋，抛了退六一将上来，上帅提一将下来，抛了平五的打击，抛了平五一将，嗯，跳平四，再马黑进五，绝杀没解。嗯，这样红方呢，就是要想有解，就得变中车了，那就吃嘛，就全部都对对，全部棋局就吃光了。应该说这盘棋黑方下的还是很潇洒的，对啊，这个马呀，上下翻转的，运马入龙，嗯，尤其在河口一带哈，来回盘旋，非常的好看。最关键啊，红方呢，就是这个车四，第一个他应该对三兵可以保持先手，对，第二个车四退二，顿住这个马位，控马，就车四。对，这个车四进二不好，应该车四退一，啊，退一，这个棋就是可能这个棋局发展怎么样还是很难料的，就是说还很漫长，啊，对，那么最终呢这盘棋呢黑方取得了胜利，海群获得了胜利哈，啊，也为他个人的这个好成绩又奠定了一个一打分。嗯，那好，稍后呢还有对局呢再带给您。